加入适量的开水，大火烧至开锅。开水的量我们一般保持莫过于小龙虾就可以了。大火烧至开锅后，加入适量的盐、味精、鸡精进行调味，少许的白糖提鲜。味道调制完成后，我们继续保持中火，将汤汁熬至3分钟左右，使汤汁的味道更加的浓郁。汤汁熬至3分钟左右后，我们将清洗完成的龙虾下入锅中进行煮制。龙虾的清洗步骤在我之前的视频中都有详细的讲解，所以在这里就不重复操作了。同样的，为了防止龙虾钳子的脱落，我们在龙虾刚下入锅中的时候，尽量不要去对其进行翻动，保持大火，使锅中汤汁煮至开锅20秒钟左右后，我们再用勺子对其翻动，使龙虾煮制的更加的均匀。这个时候我们再用勺子对其进行翻动，龙虾的钳子就不会那么容易脱落了。龙虾下入锅中后，保持大火对龙虾进行煮制6-7分钟左右，使龙虾成熟。